我设一项高峰之上，一道神秘的模样，一双锐利的眼神，正在悄悄注视南边心事。七路。金之处，我是圣人，为金之处。你也是极品了。心焦动动，自混沌之境这灵界离开的第二个阎王者，为何来到此地？他的目的又是什么？无路之处。用英为武。